哎，大家好，我是蚂蚁的凯达。我是蚂蚁的静婷。麻婆其实有很多很好的产品，然后甚至在其他地方也蛮出名，但是很多人来到麻婆，他不知道这一个产品竟然是麻婆的品牌，所以我们希望通过蚂蚁好品这个方式哦，让更多人了解麻婆有很多好的品牌，甚至是很多的产品，然后介绍给更多人认识他们。麻婆在我的眼里，我觉得是一个大型的博物馆，哦，它而且这个博物馆是一个活生生的博物馆。曾经它四五十年，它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准备着那个食物的摊贩，啊，四五十年后可能到了第二代或第三代的时候，它还是用着同样的方式在准备。曾经这间建筑物它是在进行着这个行业，过了三代人，到了他的孙辈，他还在进行着同样的一个行业，在这个城市这样子的例子是比比皆是的，所以我非常觉得它是一个很活的一个博物馆，然后很老的一个城市这样子。我最喜欢麻婆的地方应该是巴东，哦，我觉得那边的人很朴实，然后那边的人情味也很浓厚，东西又很好吃，然后景色也很漂亮，所以我蛮喜欢巴东。如果你问我最喜欢的麻婆的地方，我其实蛮喜欢麻婆的老街的后巷，因为我们老街后巷非常的干净，然后也画了很多的壁画啊，然后做了很多的美化，所以如果你在喧嚣的大街，然后你转去了那个后巷的时候，它有一小片刻的宁静，然后又非常干净，因为毕竟我们都是整个东南亚最干净的旅游城市。我想对于在地的麻婆人说，我们麻婆有很多得天独厚的环境，哪怕是历史文化之类的东西都有很多，然后我们也真的是可以为此而做一个骄傲。我想对来麻婆的外地旅客或者参观的人们说，放慢你的脚步，然后更加仔细的去认识我们这个城市，它有非常多的故事跟风景给大家发掘。家在麻坡，我们的家在麻坡。